有人问，用电鳗的电鳗会不会被电鳗的电给电死？其实，在自然界中，很多生物都比我们想象的要离谱得多。一直以为电鳗的电都是小打小闹，结果了解后才发现，这货就像是移动的高压电网。作为世界上放电能力最强的淡水鱼，成年电鳗最高放电峰值可达800多伏。别说能电晕小鱼小虾，就算是身穿铠甲的鳄鱼，也能瞬间让它失去知觉。当然，如果是同类之间放电，大概率不会被电死，因为每一只电鳗身上都包裹着一层厚厚的绝缘脂肪层。虽然说谁的体型更壮，电压够高，就能占据一定的优势，但也仅仅是能把对方电晕，除非是其中一只电鳗身上有了伤口才会致命，要不然用电鳗的电鳗是根本不会被电死的。不过无论是电鳗的电鳗电死了被电鳗的电的电鳗，还是电鳗在电被电鳗的电的电鳗时被电鳗电的电鳗电死，都会对两条电鳗造成不可逆的损伤。所以一般情况下，电鳗是不会主动放电同类的。对。